4月6日，绿子来了一封信，信上说4月10日去登录选课，届时要我在学校前院等他一同吃午饭。他说拖这么久才回信，这样也就彼此了，还是和解吧，因为见不到你，毕竟感到寂寞。这封信我反复看了4遍，还是不解其意。这信意味着什么呢？到底？脑袋麻木的不行，无法准确把握上下句之间的关联。为什么在登录选课那天同他相见，就是彼此？为什么他要同我吃午饭？我不由怀疑，恐怕连我的脑袋也正在变得莫名其妙，神志濒于瓦解，如同暗示植物的根须一样蓬蓬松松。不能这样，我在昏沉沉的脑袋里想到，不能永远这样下去，必须振作起来。不要同情自己。我猛然想起永泽的话，同情自己是卑劣懦夫干的勾当。真有你的，永泽，你是好样的。我长叹一声，欠身站起。3天来，我第一次洗衣服，去澡堂洗澡、刮胡子、打扫房间，买来东西做顿像样的饭菜吃了，又为了饿瘪肚子的海鸥喝些啤酒，这回只喝啤酒。接着做了30分钟体操。刮胡子时，我对镜一看，才发现瘦的两腮全陷下去了，两眼倒是光亮的出奇，我像别人的面孔。第2天早上，我骑自行车兜了一圈风，回家吃罢午饭，把玲子的信重读了一遍，然后冷静思考往下该怎么办。我之所以从玲子的信中受到沉重打击，根本原因在于我那种以为直子日趋好转的乐观，估计一瞬间归于破灭。其实直子本人已说他的病根很深，玲子也说过不知会发生什么情况。只是我2次去见直子，得到的印象都是他正在恢复，便以为唯一的问题无非是使他重新鼓起回归现实生活的勇气，认为只要他重鼓勇气，我们2人就能齐心合力，顺利步入坦途。岂料我这座构筑在脆弱的假设基础上的幻想之城，由于玲子的一封信而顷刻间土崩瓦解，剩下的唯有死气沉沉的平板地基。我现在必须设法使自己重新站稳。直子的再度恢复也许要花很长时间，而且纵使恢复了，他恐怕也要比以前更衰颓虚弱，更没有信心。而我必须使自己适应这方面的局面。当然，也不是我坚强起来就一切都能迎刃而解，这我心里清楚。但不管怎样，我现在能做的只有提高自己的士气，只有耐心等待他的康复。喂，木月，我和你不同，我决心活下去，而且要力所能及的好好活下去。你想必很痛苦，但我也不轻松，不骗你。这也是你留下直子死去造成的，但我绝不抛弃他，因为我喜欢他，我比他顽强，并将变得更加顽强，变得成熟，变成大人。此外，我别无选择。这以前我本想，如果可能的话，最好永远17、18，但现在我不想那样。我已不是10几岁的少年，我已感到自己肩上的责任。喂，木月，我已不再是同你在一起时的我，我已经20岁了，我必须为我的继续生存付出相应的代价。喂，怎么搞的，渡边君？绿子说，怎么瘦得这么厉害？是吗？干过火了吧？和那个有夫之妇？我笑着摇摇头。去年11月初到现在，一次都没和女人睡过觉。绿子吹了声沙哑的口哨，半年都没干过那个，当真？真的。那为什么这么瘦？成大人了吗？我说。
绿子把住我的双肩，定定地逼视我的眼睛，皱了会儿眉，接着莞尔一笑。不错，确实有点变化，同以前相比。成大人了嘛？你这人可真行，居然会这样想。他不无感叹地说道。吃饭去，肚子瘪了吧？我们去文学院后面一家小饭店吃饭，我点了当天搭配好的便餐，他也没有异议。哎，渡边君，还生气？绿子问。生什么气？就是对我报复你不给你回信的事儿，那样不好吧？你认为？本来你都正式道歉了。怪我不对，有什么办法？我说。姐姐劝我别那么做，说我太斤斤计较，太耍小孩子脾气。不过这回心里总算痛快了吧？报复完后，那不就行了？你真够宽宏大量的，绿子说。渡边君，你真的半年都没干那个？没有，我回答。那么，上次你陪我睡觉时是很想很想的吧？哦，大概是吧。可干嘛没干？你现在是我最宝贵的朋友，我不愿意失去你，我说。当时你要是死乞白咧，我恐怕很难拒绝的，那时候简直都瘫痪了。可我的又硬又大嘛。他浅浅一笑，手温柔地放在我手腕上。我那之前就决定相信你，100%的，所以即使那时候我都能放心大胆的只管睡，心想和你在一起不要紧，用不着担心，睡得很香。的确。假如你不是那样，而是对我说，喂，绿子，和我干吧，那样一切都会好起来的，我说不定就真的干了。不过你可别因为我这么说就认为我勾引你，挑逗你，我只是想把我感觉到的毫无保留地告诉你。知道，我说。我俩边吃饭边交换看了选课登记卡，发现有2门课我们都选了，就是说每周可以同他见面2次。接下去他谈了自己的生活，说他姐姐好长时间都过不惯公寓生活，因为同他们以往的人生相比，着实可谓养尊处优，而他们早已习惯同时护理病人和给店里帮忙那种每天忙得团团转的生活。不过近来终于转过弯来了，绿子说，我们自身的生活本来就该是这个样子，无需顾及谁，尽情舒展手脚就是。但我们还是感到心神不宁，就像身体离开地面2-3厘米似的，总觉得是在做梦，觉得现实中不可能存在如此快活的人生，而肯定马上就会掉到苦海里去，弄得2人紧张得很。好一对苦命姐妹，我笑道。过去太残酷了，绿子说。也罢，往后我们狠狠地捞回来。啊，你俩怕是做得到的，我说。你姐姐每天做什么？她的一个朋友最近在表参道附近开了一家首饰店，她每周去帮忙3次，其余时间就学做菜，或同未婚夫幽会，再不就看电影发呆，总之在享受人生乐趣。她打听我的新生活，我讲了房间的配置、宽阔的庭院、叫海鸥的猫以及房东等等。有意思。不坏，我说，可就是没精神，可惜了大好春光，可惜还穿着他给织的漂亮毛衣。我吃了一惊，看了看自己身上的紫色毛衣。你怎么会知道？你这人真算老实，那肯定是瞎猜的嘛。绿子意外似的说。干嘛没精神？我倒想拿出精神来。你把人生当作饼干罐就可以了。我摇了几下头，看着绿子的脸说，可能是我伤脑筋迟钝的关系，有时捉摸不透你说的是什么。饼干罐不是装有各种各样的饼干
喜欢的和不大喜欢的都在里面吗？如果先一个劲儿的挑你喜欢的吃，那么剩下的就全是不喜欢的。每次遇到麻烦，我总这样想，先把这个应付过去，往下就好办了。人生就是饼干罐，倒也是一种哲理。不过这可是实实在在的，是我从切身体会中学得的。绿子说。正喝咖啡时，闯进2个绿子同学模样的女孩，和绿子交换看了选课登记卡，随即东拉西扯起来。什么去年德语课成绩如何？什么在学潮中你受伤了吗？什么这双鞋不错，在哪儿买的？在似听非听的时间里，我竟觉得那些话仿佛是从地球背面传来的。我边喝咖啡，边观望窗外景致。校园春景一如往年，樱花开放，一眼即可看出是新生的男男女女抱着新书在路上走动。如此观望之间，神思又有点恍惚起来。我想起今年仍不能返回大学的侄子，转眼又看见窗台上放着一个小玻璃杯，插有一枝银莲花。2个女孩道声回头见后，返回自己的座位。我和绿子走出小饭店，在街上散步。我们转了旧书店，买了几本书，又进饮食店喝了杯咖啡，然后去娱乐厅玩了一会儿弹球游戏，接着坐在公园长凳上说话。差不多都是绿子一个人唱独角戏，我哼哈作答。绿子说口渴，我去附近糕点铺买来2罐可乐。那时间里，他用圆珠笔在稿纸上刷刷写着什么。我问写什么，他答说没写什么。3点半时，他说得赶紧回去，讲好和姐姐在银座会面。我们步行到地铁站，在那里分手。他把那张稿纸一叠4折塞进我的外套口袋，叫我到家后再看，而我是在电车中看的。恕我免去客套，这封信是在你去买可乐的时候写的。给坐同一条凳子的人写信，在我还是初次，但不这样做，似乎很难把我想说的传达给你，因为无论我说什么，你几乎都听不进去，是吧？你可知道，今天你做了一件十分使我伤心的事，你甚至没有注意到我的发型变化吧？我辛辛苦苦一点点把头发留长，好不容易在上周末把发型变得像个女孩模样，可你连这点都未察觉吧？我自以为十分可爱，加之久未见面，本想吓你一跳，然而你根本无动于衷，这岂不太跟人过不去了？反正你现在恐怕连我穿什么衣服都记不起来了。我也是个女孩，你就是再有心理事，也多少该正眼看我一下才是。只要说上一句好可爱的发型，往下无论你做什么，哪怕再心事重重，我都会原谅你。所以我现在向你说谎，什么要同姐姐在银座会面，全是谎话。本来我打算今天住在你那里，睡衣都带在身上。是的，挎包里装有睡衣和牙具。哈哈，傻瓜似的。但你偏偏不肯邀我去你住处。不过也好，既然你不把我放在心上，而似乎乐得一人孤独，那么就让你孤独去绞尽脑汁想各种事情，想个彻底。不过这也并非我对你有多么恼火，我仅仅是感到寂寞，因为你对我没少热情关照，而我却一次也没为你效力。你总是蜷缩在你自己的世界里，而我却一个劲儿咚咚敲门，一个劲儿叫你。于是你稍稍抬一下眼皮，又即刻恢复原状。现在你手拿可乐回来了，一副边走边沉思的样子，我恨不得你跌一跤才解气，可你并未跌跤。你正坐在旁边，咕嘟咕嘟喝可乐。买可乐回来时，我还期待你注意到我的发型，说上一句哟，发型变了吗？结果还是落空了。假如你注意到，
我会把这封信撕得粉碎，说：喂，去你那里好了，给你做一顿香喷喷的晚饭，然后和和气气的一起睡觉。但你像一块铁板似的麻木不仁。再见。附记，下次在教室见面，不要打招呼。我从吉祥寺往绿子公寓打了几次电话，没人接。由于没有特别要做的事，我便在吉祥寺街头转来转去，想物色一份能够边上学边做的临时工。我是周六周日2天空闲，周一周三周四可以从5点开始，但同这张时间表完全符合的工作找起来谈何容易。我泄了气，走回住所。买晚间吃的东西时，顺便又给绿子打了次电话，是她姐姐接的，说绿子尚未回来，什么时候回来也不清楚。我道过谢，放下听筒。晚饭后想给绿子写信，但反复写了几次都没写好，最后给侄子写了一封。我写道：春回大地，新的学年开始了，不得相见，实在怅惘莫名。我很想见你，同你说话，无论通过什么形式都可以，但不管怎样，我都决心自强不息，此外别无他路可走。此外，这是我自身的问题，也许对你无关紧要。我再没同任何人睡觉，因我不愿忘记你接触我时留下的感觉。对我来说，那比你想的还要重要。我经常追忆当时的情形。我把信装入信封，贴上邮票，坐在桌前盯着看了半天。这封信虽说比以往简短得多，但我觉得这样反倒能更好地传达情意。我往杯里倒了3厘米高的威士忌，2口喝光，栽倒睡觉。